兄弟，你不要恨我，我胡延灼也有难言之隐呐。北周不恨将军，北周还要感谢将军，放了我的弟兄。兄弟。 哥哥，王英兄弟，哥哥，出事了，呼延灼带人攻打了桃花山寨，整个山寨被端了，周通还行，跑了，但是李忠被捉了。哥哥，快拿主意吧。 传我的将令，全军出动，定要救下李忠兄弟。是。喂，大哥，诸位哥哥，求你们那带往日情分，救救我兄长李忠。快快请起。你为何弄得如此狼狈？李忠怎么了？快快说来。昨日天降瓢泼大雨，我们兄弟本来以为平安无事，谁知道呼延灼大司。 带着上千兵马来攻打我桃花山寨，李忠兄长为了救我，被那呼延灼抓了。小弟连夜赶来求救，众头领救救我哥哥。兄弟快请。呼延灼那厮为何去攻打你们山寨？都怪小弟大意。梁山泊头领宋公明哥哥曾提醒，呼延灼那厮要来攻打山寨，可小弟以为他要占我山头，所以不曾理会，以致酿成今日大祸。哎呀，宋公明为我三山义士费尽了心思。 而俺去错怪了他。小弟当年曾得罪过大头领，可那是年轻气盛所犯的错。还望大头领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救救我兄长李忠。哎呀，你这说的哪里话？往日恩怨，洒家早就不挂在心上了。按理说，我们各守山寨，保护山头，本不该去理会，免得惹火上身。但如果不去的话，李忠兄弟性命难保。正如公明哥哥所言，呼延灼先打白虎山，又占桃花山，最后。 必定大兵来犯我们二龙山，大哥，早做定夺。哎，唇亡齿寒，言之凿凿。上司孔亮前来求救，俺们为了自保，错事不理，已然坏了江湖道义。现在李忠又被官府所抓，哎。